如果你有长期在关注本频道的话，应该会知道我最喜欢的键盘就是来自 Keyverse 他们家的 Infi 100。那把键盘呢，我大概在今年年初的时候开箱，可以说是呢当下量产键盘的天花板。半年过去了，现在出现了一位非常强而勇烈的竞争对手，就是这把来自机械风的 S80。这把键盘呢是在今年618上市的，所以今天呢就让我们来开箱体验看看。来看这把现在网络上号称几乎零负评的一把量产机械键盘。话不多说，让我们先进入开箱的部分吧。嗨，各位好，我是喜新厌旧Joe，欢迎大家收看这一次的开箱。今天呢，我们要玩的键盘就是来自机械风的 S80。其实看到这把键盘呢，真的有浓浓的既视感，因为机械风这个牌子的设计师呢，其实是 Keyverse Infi 他们家的前员工，让我对这把键盘兴趣更加浓厚。乍看之下跟 Infi 100真的是有一点相似，所以呢，就让我们先来看看它的外观吧。这个配列呢，说实话也是我第一次入手。一般大家说呢，这是填字75配列，就是比75% 多了一排，但是我看起来更像是缩小版的 TKL 80%。按键布局呢是 F 区左移塞下一个灯牌 S 的标示，然后在飞下城市方向键的上方呢是这个金属名牌，是新合金的材质 PVD 的处理，同时呢也是 2.4G 接收器的收纳槽。然后键盘上盖呢是 CNC 全铝合金的，是上下宽左右窄的设计，然后四边呢都有这个倒角，然后表面工艺呢是静电喷涂加闪粉，侧面看过去呢是天包地的设计，背面呢是金属拼接的装饰板，模式切换开关以及 Type C 的出口在偏左侧的位置。然后键盘翻过来呢可以看到 CNC 切出来的大倒角，形成的是一个梯形的底面。然后底部呢是这个 PVT 处理的镜面装饰板，随时随地呢都可以用来整理仪容。然后上方印有这个键盘的系列 Xanadu， 然后右下方呢还有是小蜜蜂的 logo， 终于是放在一个比较可以接受的位置。然后底部呢有4个小小的圆形防滑脚垫，以及6个金色的螺丝做点缀。这底部设计呢完完全全是我的菜，看起来呢就像 NVIDIA 一个显卡。好，让我们再回到正面，看到这键帽呢是定制的 PBT 热升华键帽，设计呢犹如他们家的品牌名，浓浓的机械风格。然后这把高配版搭配轴体是桧木星定制的蜜蜂轴。对，蜂蜜轴是一个提前触发、提前处理的声优轴。把轴体取下，可以看到我们内胆 FR4 横向开槽的定位板，然后3模的 PCB 下灯位也是单键开槽的，所以可以想象这把键盘声音应该也是相当的优秀。所以现在呢，就让我们进入打字音的部分，来感受一下它的声音手感表现吧。蓝色，对，不要在这里面是才对的。哦，对耶，好大力哦。这个键盘的声音手感表现基本上跟 Infi 100是别无二致的。它手感呢是那种软中带韧性的，然后桧木星他们的轴体呢是顺滑，带有微微的阻力，就是那种切奶油的绵密手感。轴心处理集中，声音响脆无杂音，个人是非常喜欢。大键手感爽脆，完完全全是Tier 1的水准。不过呢，我稍微觉得这空白键的声音似乎有点散。待会来好好处理一下。好，现在呢，让我稍微小结一下这把键盘，来自机械风的 S80，它是一把类75或是类80的3模全铝合金键盘。表面处理呢是跟 Infi 100同款的静电喷涂带闪粉。然后呢，我这次的高配版本升级了 PPT 热升华的键帽，然后除了桧木星的蜂蜜轴之外，它还有搭配凯华的冰淇淋系列，以及 TTC 的烈焰雪轴，都是比较高阶的轴体。然后整个键盘外形看下来呢，处处都有自己独到的设计元素，天包地的外壳以及满配内胆，打字手感扎实，声音清脆好听。最后是这把键盘的价格，折合台币大概是2500块含运费，高贵不贵 ，CP 值真的非常高，套件、轴体、键帽都非常有水准。这个表现呢，其实跟客制化键盘已经没有太大的差别了。这个键盘呢，从包装看起来都是非常高级、低调简约的外壳，以及内部的黑色防撞泡棉，并且它还附了一个品质相当好的拔键拔轴器，设计呢也非常独特，也蛮好看的，真的蛮搭的。然后整个键盘的外观呢是量产顶级的静电喷涂，到配置要设计有设计，要质感有质感的 PPT 键帽，它细磨砂的手感摸起来非常丝滑，我个人真的非常的爱，每次想摸一下就像撸猫一样。正面呢有这个锌合金的灯牌以及名牌，背面呢有这 PVT 的镜面装饰板，辅以这个金色的模式切换开关以及螺丝做点缀，在量产键盘上呈现出满满的高级感，搭配轴体大厂的高端轴，提供非常舒适的打字体验。基本上呢，我在这把键盘上是还没有找到什么缺点的。不过呢，我要说几点我不太喜欢这把键盘的地方。首先呢，就是这个配列功能区非常多，打游戏非常适合。但是呢，目前呢这个配列我怎么看怎么不习惯，我还是比较看得惯那些传统的配列。然后呢，就是这个键帽的设计，我只能说是好看，但是不是
我的 style。然后还有呢，就是这个金色的模式切换开关，使用上没有问题，刻度感非常好，但是它的状态指示居然是印在底部的，从背面是看不到的，必须把键盘整个翻过来，真的是让我觉得莫名其妙。不过呢，我说的这些似乎有点像鸡蛋挑骨头，这把键盘真的是相当不错。不过呢，这些评价仅就于它的外观，至于它内部设计用料究竟是怎么样呢？就让我们进入键盘的拆解环节，来一窥这把键盘的内部结构。顺便呢，我也要小小的处理一下这个空白键，以及把这轴体全部手刃过一遍。所以现在呢，就让我们把它拆开来吧。好，让我们来看看这个全 CNC 的铝合金上盖。这个闪粉呢，看起来真的非常好看，摸起来呢也蛮滑顺的。然后内部 CNC 呢也是切得非常漂亮。然后这灯牌的细胶元件固定在上盖上，内部的喷涂呢也没有看到什么瑕疵，非常优秀。然后它内部呢是这种 lift ring 弹力臂结构。可以获得一个非常好内胆下沉的效果。让我们来看一下这底壳，底部呢有一个排线需要取下来，然后键盘底部呢是这个 pad 膜，然后底壳内部呢非常平整，然后取下上面5颗螺丝之后呢，就可以卸下我们的底板。然后这 PVT 处理的镜面装饰底板，梯形的设计呢真的非常独特，它也是渐渐分离小板跟锂电池的仓位，然后是电池容量是5000毫安培，是一个刚刚好的水准。好，接下来呢就让我们来看我们内胆，所以现在呢我要使用它附的拔键拔头器来把这键帽跟轴体卸下来，开始动作哦。好，卸下正面几个螺丝之后呢，就可以分离我们的内胆。首先呢，是我们这个 FR4 玻璃纤维的定位板，然后是横向开槽的，精度非常好，它把轴非常轻松。中间呢，就是这个白色类 Poron 的夹心棉，白色的效果呢，可以让 RGB 的灯光更加的亮。声优膜在轴下垫的上方，是只有他们这一家这么做的，因为声优垫是 Keyverse 他们家发明的。由于机械风他们家设计师是他们家出走的，所以想当然尔是没有获得专利的许可，所以他们采用声优垫在轴下垫上面的方法，据说这样可以规避专利的问题。这恩恩怨怨呢，就不是我所能了解的。然后下面呢，就是这个白色 ISP 轴下垫，然后卫星轴处都有开孔。接下来呢，就是我们单键开槽的 PCB 下灯位的。由于我觉得空白键声音有点散，所以我在卫星轴甲轴下方贴了这个铁氟龙胶带，可以让卫星轴处理的时候声音不要那么的散。待会再来看看效果如何吧。然后背面呢，也是这类波软的轴座棉，然后轴座呢也是凯华的，相当不错。好，整个键盘被我大卸8块之后呢，我所看到呢依然是非常优秀的做工跟质感，以及当下键盘环境下满配的内胆填充，从里到外都是一个设计精良、品质做工优秀，让我非常满意的一把键盘。所以现在呢，就让我把这个蜂蜜轴好好的手刃一下，然后再把这把键盘组装回去，开始吧。整个键盘从里到外看下来，真的可以深深感受到键盘设计者对这个键盘的用心以及热爱。每当我把键盘从头到尾拆一遍之后呢，我更可以理解到这把键盘为什么这么的优秀。然后呢，我也建议如果你要购买的话，务必购买它的高配版本，升级这个质感比较好的键帽、高阶的大厂轴体以及 FR4 定位板，到手即用，完全没烦恼。不过呢，这个特别的配列可能需要花一点时间习惯。然后键帽的设计风格，背面的装饰板就是仁者见仁，智者见智了。如果都是你的菜的话，入手这把键盘绝对不会后悔。这一次拿到这把键盘真的用得非常开心，可以说是Infi100的精神续作，改善他们家之前那把键盘 S100的一些缺点，然后在外观设计上更大众化，符合多数人的审美，并且也加上了一些独特设计的元素。然后我也很喜欢这套键帽摸起来的手感。在当今键盘极具内卷的环境下，这新品牌可以说是走出了自己的一条路。机械风他们家出了键盘，在未来日子呢，我也会相当的期待。好，以上就是这次键盘的开箱心得与分享。如果你对这把键盘有其他疑问或想法的话，也欢迎在影片下面留言。我是就是爱买新键盘的 Joe，我们下部影片再见喽，拜拜。我刚才放在桌子上。